你们要的牛骨髓来了啊。哎，哟呵，这是牛油大果冻。吸不出来了，就倒着抽。这个想第一口吃面吃，这个肯定得嗷嗷上头。嗯，我是去长高啊。这金木耳怪好吃的。今天吃四宫格钵钵鸡。三文鱼面，上面麻不？
人家不知道吃牛骨髓为什么没有什么热骨了。放上。留几块大的最后吃。不行，这麻椒太麻了，上劲儿。他们都怎么吃的，我也纳闷儿。好啊，哎呦，还有血呢，这不知道。牛骨髓。